危险，危险！不要走进露比乐园中玩耍。你不会真的以为露比乐园很好玩吧？快看，蛋仔可以在露比乐园门口的相框上拍照。但是此时我要告诉你们，快跑，快跑，别玩了！在露比乐园中躲了三个恐怖怪物，他们会把在乐园中玩耍的蛋仔抓住一顿狂扁，会让蛋仔的生命归零。你不会到现在都还不知道吧？众所周知，蛋仔岛中的露比乐园在摩天轮的左侧。如果你也在露比乐园中玩耍过，那么请点一个赞。根据我和学姐的研究，我们发现在露比乐园中隐藏的三个怪物，他们都伪装成了音响，躲在露比乐园音乐舞台的左右两侧，分为两个大音响和一个小音响。只要蛋仔靠近音乐舞台，就会被他们抓住，狠狠地打一拳。快看，我的蛋仔都被打飞了。对了，小伙伴们，你们是关注不了我的，因为我设置了只有蛋仔大神才能关注。不信你可以试试。Later. 就这还不算完，当蛋仔不慎走到音响旁的夹缝中，音响就会抓住蛋仔狂扁。而反观其他的建筑物，比如说露比乐园旁的特发公司，当蛋仔走上特发公司的流水线后，蛋仔没有被揍，身体没变化，大齿轮也是没有打蛋仔的。所以说大家不要走进露比乐园中玩耍，快跑，快跑！露比乐园里面有三个恐怖的怪物，他们伪装成了音箱，会坐在乐园中玩耍的蛋仔。小伙伴们，你们知道了吗？